Kiss R 全新产品面世，为你介绍 Kiss R Hydra Repairing Toner 保湿修复水，给你3大功效：保湿皮肤、平衡 pH 值、修复痘印。第一种使用方法，你可以直接倒在脸上涂抹，或者你可以采用第二种用法，把 Toner 浸湿 Kiss R 湿敷棉。这款拉伸湿敷棉没有对不起它的名字，可以拉超长，专门用来湿敷，超级好用。把湿敷棉敷在脸上5到10分钟，1个星期3到4次，就可以很好的补水保湿。湿敷后，你会马上感受到 Kiss R Hydra Repairing Toner 带给你敏感皮肤舒缓的感觉。痘痘人不骗痘痘人，这一款补水不补油的 Toner 最适合油痘肌了。